一命二运三风水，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迷你讲堂。今天小编主要给大家讲讲家里有老人的风水如何布置。邻居王大妈动不动就生病，但是她平时锻炼啥的感觉身体挺好的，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有一天路过王大妈家，她的家正好开着门，发现她家玄关处放了一面镜子，我就让她把镜子换了个位置摆放。有的人不知道，想着小编是骗人的，其实不是，而是老人在住房上有很多居家风水需要注意，布置不当很容易生病，甚至会危及生命。今天小编就来给大家说说哪些风水不利于老人居住，该如何布置。首先先跟大家说一下不利于老人居住的风水。一、客厅不能摆放鱼缸。家里有老人的话，需要注意到客厅的摆放，这种时候客厅不要摆放鱼缸，这样的摆放容易影响到家人之间的感情，和老一辈之间容易产生代沟，也容易使得大家的生活变得嘈杂起来。和老人有争吵或者置气，时间长了会很容易影响亲情。二、玄关不能摆放镜子。家里有老人要注意玄关的摆设，最好不要在玄关处摆放镜子，这样的摆放容易使老人的身体健康出现问题，一些疾病会到来。老人生病对家人来说是难过的，也是比较烦心的，这样的摆放大家对家里的老人的身体照顾也要更加用心才可以。三、通风透气差。如果自己住宅通风和透气很差的话，就会导致风水气息无法流动，这种情况会导致住宅内部的风水煞气和阴气慢慢的集聚起来，居住在这种环境里面的人运势基本上会出现很多问题，尤其是气场差的老人，身体可能会变差。四、没有摆放植物。自己住宅内部摆放一些风水植物，不仅可以提升风水，而且还赏心悦目。如果家中老人身体不健康的话，也有可能是没有摆放好绿色植物导致的。摆放绿色植物就可以使得风水气息变好，也可以使得老人心情变好，身体自然健康了。四、没有摆放风水物品。很多风水物品都具有化解煞气的风水效果，所以在自己家里摆放风水物品无疑也是很重要的事情。如果在自己家里什么风水物品都没有，就会导致室内的风水气息变得特别差，居住在这种环境里面的老人身体健康也很容易出问题。五、镜子对着床头。镜子对着床头摆放，即使是很年轻的男人都可能承受不住，更别说是身体气场变弱的老人家了。一般来说，如果自己室内的镜子对着床头摆放的话，可能会导致风水气息变得很不好，例如会导致老人被阴气侵袭而身体变差。六、老人房太小。有的人可能觉得老年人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于是就随随便便给老一个小房间把他们塞进去，其实这种小房间通风不好，气场不强，居住在里面的老年人不仅容易身体不好，还可能会出现精神上的压抑，这会导致身体的很多方面都变得不好。七、卧室忌太高太远。老人的卧室忌设置的太高，太高了不利于老人在卧室休息娱乐，太远了也不利于老人的身体健康，否则会造成老人腿脚不方便，老人没有他们年轻时那样精神爽朗，健步如飞了。所以我们应该把老人的卧室设置在楼层较低，距离子女房间较近的地方，有利于老人的生活作息。八、卧室忌宽大豪华。做子女的总是要想把最好的给父母亲，而忽略了是否适合老人养身体。为了给父母亲更好的生活环境，盲目的给父母亲的房间设计成宽大豪华的风格，其实这样不利于老人。过于宽大豪华的卧室房间太大，居住者气不足，就会吸走居住者自身的气场，所以老人的卧室最好设计得当，面积适中。九、卧室一静不移动。老人居住的卧室通常一静不移动，太过吵闹的卧室不利于老人的睡眠休息，所以子女挑房间的时段最好不要挑繁华的城市街头，喧闹的即是吵闹的马路旁，否则会造成老人难以入眠，甚至造成老人失眠、精神衰弱等疾病。可以在老人房周围安装吸收声音的吸声板来吸收嘈杂的声音。十、摆放禁忌。老人的房间应该摆放一些寓意吉祥的装饰品，比如中国结、富贵竹，寓意吉祥的物品如锦鲤、熊猫、双龙戏珠、
龙凤呈祥的书画，寓意着长寿不老、身体健康、晚年吉祥。同时忌摆放鱼缸等阴气太重的物品，否则会吸走老人的气场，造成老人身体不适、家庭口角纷争、琐事多多。那么怎样布置才有利于老人居住呢？一、阳台养殖乌龟。阳台如果有条件的养殖乌龟是很好的选择。从风水上来说，养乌龟最容易给人增寿，当然也可以以两只为首选，就一只的话也太孤单了，就两只做个伴儿，容易让老人长寿。二、卧室采光不错。卧室的采光一定要好，这样的卧室更加有利于老人健康，会因为好的光线把一些可能随意进去的煞气都赶走。如果说晚间的话，还是可以考虑点个壁灯的哟。三、厨房设置推拉门。厨房是推拉门的最好，这也是可以让家里的老人延年益寿的。这样的布置会隔绝开一些厨房的油烟，让整个生活的环境更加畅快，空气更加清新，是完全利于老人身体健康的。四、住宅坐北朝南。想要家中老人能够长寿，住宅的朝向是很重要的。一般而言，最好是选择坐北朝南的住宅。这样的住宅与天相合，不但采光好，冬暖夏凉，十分有利于老人体内的磁场运作，还能够使风水畅通，家中很难有不干净的东西进入。这样一来，身体健康，风水吉利，家庭和谐，老人长寿。五、住宅不偏不倚。想要家中老人能够长寿，住宅的朝向最好是坐北朝南，但是更讲究一些，最好是正北正南，不要有所偏移，这样的风水才是最正的。且这样一来，受外界的影响也就更小一些。还有便是老人的卧室最好设置在住宅的东居，窗户都要朝向南方，这样的采光和通气最有利于老人的养生。六、住宅无遮挡物。想要家中老人能够长寿，住宅的朝向方就不能有大的遮挡物，比如说电线杆、高塔、游乐区等，这些都是会造成煞的作响。这样一来，不但不会发挥本来风水的作用，还会惹得不吉利，更是让老人难以安生。所以想要使家中的老人长寿，坐向和遮挡物冲突时，首先要选择没有遮挡物。七、清除杂物。想要家中老人长寿，住宅的东居腾出来给老人，还要保证住宅内部的东南方位没有杂物。家中有杂物最影响老人精气，即使老人不劳作，这样的环境也会常常使得老人变得十分疲惫，这是不利于老人长寿的。家中的晚辈要常常清理杂物，保持家中的干净整洁，并且要求家具少而精。除了这些，我们在家里摆放一些风水吉祥物也有利于老人健康。一、摆放假山。假山在风水中有很大的好处，如果在自己家里摆放了假山，就基本上都可以对风水起到提升效果，尤其是气场稳定这方面，而且这样可以让风水更加的容易流动，所以摆放假山有利于老人的健康。二、摆放万年青。万年青顾名思义就能看得出是一种能够使人变得更加健康的风水物品，这样的摆放方式基本上也可以使得家人的健康变得更加好，尤其是对自己家中的老年人的健康。三、摆放麒麟。麒麟属于能够提升住宅风水气场的风水物品，所以如果在住宅内摆放了麒麟的话，对家人健康自然有很好的效果。尤其是如果自己住宅中有老人的话，效果会更好，因为老人的气场很弱，很容易被不好的气息侵袭，麒麟可以化解这一点。四、挂五帝钱。作为五帝钱，除了招财之外，其实还具有很强的风水气息改善效果。摆放到自己住宅里的五帝钱，基本上都可以带来祥和的风水气息。所以如果自己家里有老人的话，自然也可以通过摆放五帝钱来改善风水。这样的风水物品也可以让老人变得更加健康。五、挂八卦镜。人老去之后，身体的气场通常都会变得很差，这时候老人就可能会被不好的气息侵袭身体，所以一般来说，老人的健康都可以通过摆放八卦镜来改善。因为八卦镜可以化煞驱邪，这样就能够使得老人不被侵袭了，老人的身体状况也会因此变得健康。老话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如果想要老人健康长寿，一定要注意居家风水，尤其是老人卧室的风水。好了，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记得给小编点点关注和小铃铛，小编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我们下期再见。